春风十里不如房产证上有你，有给儿子买婚房的，咱就不愁找儿媳妇哈。大家来看这套房子，看看凤凰树洋房的4楼，总共6层的哈。你看前面这个采光，你看这烘干一体机都给你安排上了，你看全屋的中央空调，客厅非常的大哈，偏飞机的户型，来谁是照下的？我们先来看看卧室，先来看看这个侧卧。你看这个侧卧，你看这前面的采光，你看人家装修，你看这家具的配置都非常的上档次哈，高大上。再来看看这个主卧，主卧前面的采光满满，你看人家柜子，你看人家床，你看人家配置的多高端，你看这主卧得带卫生间，你看这卫生间多好哈。我们再来看看北卧，榻榻米，你看有多少的收纳，你放不下，这收纳这一块哈给你解决了。我们再来看看干湿分离的卫生间，你看这卫生间智能马桶，这都有大品牌哈，都给你安排到位。好，我们再来看看一进门的哈，这个厨房侧开的厨房，然后哈沿着厨房，你看都沿着吊柜做的这餐厅，餐客一体的南北通透，偏飞机户型。这样的这边还有个那个酒柜，你看这房子真是完美。这样的房子大家喜欢吗？关键是价格特别的合适。关注红姐，红姐带你实地看现房。